很多做跨境业务的朋友每天都会用到各种语言的翻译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下用候鸟防关联浏览器来进行网页的翻译，各种语言的翻译。比如说美国用的英语，包括德国的德语，包括日本的日语，都可以通过候鸟防关联浏览器来进行翻译。下面我给大家做一个演示。我先创建一个环境，刚才911的 IP 已经设置好了，我起一个名字叫候鸟翻译演示。好，输入 IP 127.0.0端口000，这是911的 IP 配置方式。我们检测一下这个 IP， 我们看一下下面有什么变化没有。下面这两行，看我们检测出来之后显示代理 IP 40图，然后下面的国家代码，包括时区，包括语言已经改成这个美国的，我们可以偶尔切换一下，点一下这个开始检测这个 WebRTC， 然后切换一下这个 IP， 这个 IP 就变成这个所对应的这个端口转发的这个 IP 了。好，我们先创建一个环境，创建出来之后出现在这个候鸟界面的这个列表里面，我们点一下运行。好了，我们打开这个环境，我们再开一个页面，打开亚马逊。Amazon.com， Amazon 这个网站是一个美国的英文的网站。我们现在是全英文的，因为候鸟防关浏览器呢，它是为了达到伪装的目的，将这个浏览器的内容都改成英文版的，所以打开之后呢，这个浏览器的界面也都是英文的。那我们怎么才能把英文的网站就是翻译成中文的呢？我们首先在这个网页上随便一个位置点鼠标右键，鼠标右键呢倒数第3行有一个这个翻译成英文，倒数第3个是一个翻译的一个连接，我们点一下，然后看右上角出现这个翻译的一个工具，我们点这个3个点更多，选择第一个选项，这就是翻译，然后选择语言，我们要翻译成英文中文的简体，就选择这个 Chinese， 第一个点击，然后再点蓝色的按钮，点翻译。然后我们再点鼠标右键，就会出现这个翻译成中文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刚才我们从这里面设置的，然后我们再点翻译成中文。我们看到现在页面已经所有的英文已经转换成中文了。那我们再把英文转换成英文怎么转换呢？点击浏览器右上角有一个翻译的这个按钮，点击一下，然后再选择英文。看，现在又变成英文了。那我们再切换成中文。这样的话又变成中文了。也可以通过鼠标右键点击右键这个地方，如果要是英文的话，如果现在是英文的话，也可以通过这个地方转换成中文。我再切换一回英文，现在英文了，然后再点击鼠标右键，这有一个翻译成中文。这样又变成中文了。